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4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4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4级考试。HSK 4级听力考试分3部分，共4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1次。例如，我想去办个信用卡，今天下午你有时间吗？陪我去一趟银行。他打算下午去银行。现在我很少看电视，其中一个原因是广告太多了。不管什么时间，也不管什么节目，只要你打开电视，总能看到那么多的广告，浪费我的时间。他喜欢看电视广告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1. 我打算去云南玩，听说那边四季如春，不仅风景美，而且当地少数民族都非常热情，相信这个暑假会十分有趣。他暑假想去云南旅游。2. 女儿说她今天下班后有约会，要跟同学去看电影，晚上不回来吃饭了。女儿晚上要加班。3. 我刚来这儿的时候很不适应，觉得很孤单，后来逐渐习惯了，也交到了很多朋友，我越来越喜欢这儿的生活了。他习惯了这里的生活。4. 那个网站上的内容很丰富，不但有科学、艺术方面的知识，还有许多小笑话。我发给你网址，有兴趣的话可以上去看看。他们在谈价格。5. 中国人认为数字6代表顺利，所以他们喜欢在带有6的日子结婚，希望自己的电话号码里有6。中国人喜欢数字6。6. 我平时上班忙，很少有时间运动，但是周末我会约朋友们见面，一块儿去打篮球或者踢足球，偶尔也会去爬山。他几乎每天都去打篮球。7. 你不是准备参加普通话考试吗？明天报名就结束了，你怎么还没交材料？今天报名还来得及。8. 小林，
如果你在法律方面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给你介绍一位律师，你可以先和他聊一下，他会给你一些专业性的意见。小林是律师。9、我们总是羡慕别人有份好工作，有个好妻子，却常常忘记了自己已有的幸福。其实，我们在别人眼中也是幸福的，只是我们没有发现。不要总是羡慕别人。10、由于冷空气南下，我省明天将迎来大风降温天气，有些地方还会有小到中雨，交通会受到一定影响。听众朋友们出行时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明天中午有大雪。第2部分，一共15个题，每题听一次。例如，该加油了。去机场的路上有加油站吗？有，你放心吧。男的主要是什么意思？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这块巧克力味道不错，你在哪儿买的？不是我买的，是我叔叔从国外带回来的。巧克力是谁送的？12、哥，昨天晚上睡得好吗？热不热？挺好的，房间里开了空调，很凉快。男的为什么觉得很凉快？13、记者会10点开始，您大概几点下飞机？我去接您吧。不用了，我7点1刻到，直接打车去会场，就不麻烦你了。女的打算怎么去会场？14、用毛巾擦擦脸上的汗。你俩网球打得都不错呀。我这是第一次跟老李打球，没想到他这么厉害。男的刚才在做什么？15、你这篇报道写得很好，以后要继续努力。谢谢您，我一定会好好干的。男的觉得那篇报道怎么样？16、
我想换台笔记本电脑，你知道哪种好吗？我也不太清楚，你先上网看看吧，多比较比较，然后再做决定。难的是什么意思？17，小姐，请您先填一下这张表格，姓名、性别和年龄是必须要填的。好的。抱歉，我没带笔，你们这儿有笔吗？女的最可能在做什么？18，听说你要出国留学，是的，签证刚刚办好，这个月底走。关于男的，下列哪个正确？19，祝贺你考上了博士。谢谢。如果没有你们的帮助，恐怕不会这么顺利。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0，对不起，刚才我在会议室开会，没办法接电话。没关系，我猜你也在忙，没打扰你吧？女的刚才在做什么？21，昨天的羽毛球比赛你看了吗？看了，真是太精彩了，尤其是第二场。女的觉得比赛怎么样？22，一会儿有客人要来，先别看电视了，去帮我把垃圾扔了。好的，妈妈，是张阿姨要来吗？女的让男的做什么？23，明天上午的访问还需要一个翻译，你看谁去比较合适？小马吧，他就是这个专业毕业的，而且经验丰富。关于小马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4，师傅，麻烦您快点行吗？我得在9点之前到大使馆。不用担心，保证按时把您送到。女的要去哪儿？25，
你以前不是很喜欢吃糖吗？怎么不吃了？我最近牙疼，连饼干这种稍微有点甜的东西都不敢吃，更别说糖了。女的怎么了？第3部分，一共20个题，每题听1次。例如，把这个材料复印5份，一会儿拿到会议室发给大家。好的，会议是下午3点吗？改了，3点半，推迟了半个小时。好，602会议室没变吧？对，没变。会议几点开始？现在开始第26题。26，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不开灯？我也是刚进门，刚发现灯不亮，是不是停电了？应该不会，邻居家的灯都亮着呢。那就是灯坏了。根据对话，下列哪个正确？27，对面新开了家饭馆，你去过吗？去过，那儿菜不错，服务态度也挺好，就是去晚了要等座位。那我这会儿去，估计是来不及了。是，你想去的话，要早点出发。女的觉得那家饭馆怎么样？28，小高，你父亲以前是京剧演员？对，他年轻时在我们那儿很有名。这么说，你喜欢听京剧，是受了你父亲的影响？是，我小时候经常去看他的演出。关于小高的父亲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9，你今天怎么穿得这么正式？有家银行通知我去面试，所以就打扮了一下。银行挺好的，加油啊！谢谢，有好消息我就告诉你。女的为什么穿得很正式？30，这本书的作者你认识？对，他在我们学校工作。是吗？他的小说写得很感人。是，我也喜欢他的小说。他们觉得那位作者的小说写得怎么样？31，您好，是您要理发吗？不是，给我小孙子理发。好的，
想给它理成什么样的呢？稍微短点儿就行，别太长了。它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2，我要去逛商店，你去不去？我有点累，不去了。你顺便买几个西红柿吧，晚上做个汤。我昨天买了一些，放在厨房了。我没注意，那你去逛吧。今天我来做饭。男的让女的买什么？33，你找什么呢？把房间弄得这么乱。你来的正好，看见我的钱包了吗？我到处找都没找到。没看见。你上午不是去咖啡馆了吗？会不会忘在那儿了？有可能，我打电话问问。女的怎么了？34，听说你在做生意，怎么样？我本来以为很简单，做起来才发现并不容易，很辛苦。慢慢来，万事开头难，关键是要多积累经验。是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女的是什么意思？35，星期日我们去海洋馆吧，那天有表演。这个主意好，我还从来没去过呢。从学校西门走方便一些，我们在那儿见吧。好的，9点怎么样？他们周日在哪儿见面？第36到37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儿子告诉我，他长大后想做204路公交车的司机。我听了很吃惊，就问他，当司机也不错，可为什么一定是204路呢？因为204路车的最后一站是动物园，这样我就可以天天到动物园看老虎和猴子了。36，儿子将来想做什么？37，关于204路公交车，可以知道什么？第38到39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茶在中国有数千年的历史，是中国最常见的饮料。最早的时候，茶只是被当作一种药，而不是饮料。后来，随着人们对茶的认识的加深，
慢慢开始将它当作解渴的饮料，这才逐渐有了中国的茶文化。38. 茶最早被当作什么？39. 关于茶，可以知道什么？第40到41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王先生，您放心，只要是在我们店购买的洗衣机，1年以内出现任何质量问题，我们都会免费给您修。这是保修卡，使用中遇到什么问题，您可以通过上面的电话联系我们。40. 王先生在买什么？41. 联系电话写在哪儿第42到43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明天检查身体，体检前12小时内不吃东西就可以，不用现在就限制进食。今天晚饭可以少吃一些，别吃太辣太咸的，不要喝酒。明天早上别吃饭，别喝水。我们明天8点准时在公司门口集合。42. 体检前一天晚上要注意什么？43. 关于体检当天，下列哪个正确第44到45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有些父母觉得孩子做事情慢，总想替他们做，这样做其实很不好。孩子做事慢，往往是因为他们不会安排自己的时间。因此，父母应该让孩子学会管理时间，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而不要让他们养成总说来不及了，我没办法这些话的坏习惯。44. 有些父母看到孩子做事慢，会怎么做？45. 根据这段话，应让孩子养成什么好习惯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